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共读诗篇104篇。诗篇104篇是一首颂赞上主创造天地的诗。我们一起来读今天这首诗的经文。诗篇第104篇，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上主，我的上帝啊，你至大，你用尊荣威严做衫穿，你用光做外袍满，你铁开天，亲像跌打布边。你伫水顶安置宫殿的牛，你用云做车座，用风做翼背，你用风做使者，用火焰做车鹰。你将地下伫地基顶，互地永远袂摇大。你互深水拿外衫热砍地面，互水淹过山岭。你一个发，水就赶紧走；你的雷一个弹，水就紧紧流。冲到山头，落到山谷，流到你甲因定的所在。你定界限，互水袂搬过，袂过转来淹地面。你互水泉对山内冲出，流落山谷，互山内的走兽有水通啉，互野驴挤喙焦。你互空中的飞鸟歇伫水边，伫树枝顶唱歌。你对天顶的宫殿用水灌压山岭，对你所做的效果，对得到富足。你互草生长，互精生通食，互菜水大长，做人的路用，通互人对地得到食物。搁有酒，互人的心欢喜；有油，互人的面光彩；有食物，互人勇壮有力。上主所栽种黎巴嫩的碧香树，拢得到充足的润泽。有白鸟做树，伫遐的树内面；有鹤伫松树的树基做树；有关山，互野山羊住；有石芳做石番味的所在。伊用月定做期，互日头才通落山。你互日暗做暝时，迄时树林内的百兽就拢爬出来。狮豚好要找物食，对上帝讨食物。日头一个出，因就走去觅，伫因的洞内休困。人出去做工，劳动到闲时，上主啊，你所做的哪遐尼多，拢是你用智慧所做，全地满满拢是你的创造。伫遐有海大搁阔，内面有算袂了的动物，大细的活物拢有。伫遐有船得行，有你所创造的海兽，游来游去，遮个拢得靠你。你照时互因食物。你迄互因，因就叫起来；你铁开手，因就好物食到饱；你黄面毋看因，因就烦恼惊吓；你将因的气收回，因就死去，归回土粉；你一个分开，因就受创造；你互地面拢换新。愿上主的荣光永远存续；愿上主因为家己的创造欢喜。伊看地，地就震动；伊望山，山就出烟。我要一世人对上主吟诗。我要活地的时，要对我的上帝唱歌学乐，愿意欢喜接纳我的默想。我要因为上主欢喜快乐，愿罪人对世上消灭，愿歹人拢无去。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哈利路亚，称赞上主。诗篇104篇和103篇是相对的诗，就是一对的一对的。那我们昨天讲到诗篇103篇上面有写是大卫的诗，那所以104篇在旧约的70士译本有标题写也是大卫的诗，所以有时候会把这两首诗当成都是3000年前大卫所写的诗。那103篇呢，是在颂赞上帝的美善不可忘记他一切的恩惠上帝的慈爱怜悯。104篇呢，是在颂赞上帝的伟大，特别是他的创造的部分。所以这是一首上帝创造天地的诗。在诗篇整卷150篇里面呢，有4首讲到上帝创造天地的诗。第8首、第19篇、第29篇，还有今天的104篇。那讲的最完整的呢，就是104篇。那好像是讲到回到创世纪一样，上帝用6天的创造的过程，让我们从104篇当中可以来看。那这首诗篇我们可以把它分成8个段落。第一个段落是1到4节，讲到上帝创造天上的事物。第一节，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耶和华我的神啊，你为至大，你以尊荣威严为衣，披上亮光如披外袍，铺张穹苍如铺幔子，在水中立楼阁的栋梁，用云彩为车辇，
借着风的翅膀而行，以风为使者，以火焰为仆役。那第一节跟昨天103篇第一节一样，都讲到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而这诗篇的最后结束也是一样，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和103篇的结束一样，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所以103、104两两相对，从开始到结束都是用我的心。昨天有提到我的心就是代表我的生命，用生命来称颂耶和华。而称颂神的伟大、为至大，以尊荣威严为一。那从第二节呢，讲到披上亮光如披外袍。好，那披上亮光呢，那就是创世纪第1章第3节，好，第3到5节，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神看光是好的，于是神就把光和暗分开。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第一日。好，所以在104篇讲到了神创造了光。而第二节的后半段，铺张穹苍如铺幔子，在水中立楼阁为栋梁，用云彩为车辇，借着风的翅膀而行，以风为使者，以火焰为仆役。好，那在这后面的2、3、4这3节当中呢，讲到了穹苍。那在神创造的第2天呢，神说众水之间要有穹苍，把水和水分开。好，所以就是有上面的水和下面的水而事就这样成了。神称穹苍为天，有晚上，有早晨，这是第2日。所以104篇的第2部分讲到了穹苍就是天空就是天。所以在这第一段的部分1到4节讲到了神第1天的创造要有光，第2天的创造要有天空，要有穹苍。接下来第2段是第5节到第9节，讲到了上帝分隔水和陆地，把水控制在特定的地方。第5节，将地立在根基上，使地永不动摇。你用水遮盖地面，犹如衣裳，诸水高过山岭。你的斥责一发，水就奔逃；你的雷声一发，水就奔流。诸山上升，诸谷下沉，归你为他所立定之地。你定了界限，使水不能超越，不再转回淹没大地。那在创世纪的第1章，从第9节到第10节，神说天下水面要聚在一处，使干地露出来，事就这样成了。接着呢，神称干地为地，称聚在一起的水为海，神看为好。所以在第3天的创造当中的前半段是讲到陆地和水的分开，而5到9节呢讲到了这个地。所以地是在根基之上，而且永不动摇。深的水遮盖地面，如同衣裳；诸水高过山岭。而神若斥责，水就奔逃；神雷声发响，水就奔流。讲到这一切的水都听神的话，诸山上升，诸谷下沉，归你为他所立定之地。好，那在这一段的形容呢，好像让我们感受到，好像这个地壳在变动，这个海洋陆地怎么样的推挤，形成造山运动。诸山上升，诸谷下沉。那陆地跟水的关系，而神也定了界限。这水呢都听上帝的话，它就到哪里就到哪里，不能超越，不能再转回淹没大地。所以这些水这么样的规律，这个诗人或是大卫，他对于这个神创造陆地和海洋的观察，非常的仔细。那接下来是第3段10到13节，讲到神造了水和地呢，神如何使这个水听话，以及和陆地之间的关系，让这陆地能够也能够有这些的生命呢。那我们看创世纪的第1章，神创造的第3天的后半段呢，就是陆地开始有植物，有种子，有五谷菜蔬，然后各从其类有果子。那这是讲到第3天的创造。那陆地孕育了生命。第10节，
耶和华使泉源涌在山谷，流在山间，使野地的走兽有水喝，使野驴得解其渴。天上的飞鸟在水旁住宿，在枝干间啼叫。它从楼阁中浇灌山林，因它作为的功效，地就丰足。那这里虽然有看见有地上的走兽、天空的飞鸟，但是这一段呢，仍然在强调这个土地，神造出了土地，让土地从水当中又分出来。好，那之前讲到有上面的水，下面的水，就是神创造的。第二天穹苍，神创造第三天呢是陆地和洋海。而这个陆地又分出来之后呢，在陆地上神开始透过陆地来孕育生命各样的生命所需的都是从这块陆地当中而得着。所以在这里的形容就是上帝的泉源不仅在山间这山间的泉源呢，让野兽的野地的走兽，各样的活物都有水可喝。天上的飞鸟，也依靠这个陆地的水来得着。而它从楼阁浇灌山林就是说这个楼阁是宫殿那这里是讲像天上的宫殿来用雨水用雨水来浇灌因为上帝做工的果效，大地就得到满足，得到滋润了。所以在这里的形容呢，是讲到了前面讲到天，后来讲到地，这里讲到了水。那14节到18节，是第三天的后半段。14节，他使草生长给牲畜吃，使菜蔬生长供给人用，使人从地里得食物。得酒能悦人心，得油能润人面，得粮能养人心。佳美的树木就是耶和华所栽种的黎巴嫩的香柏树，都满了枝浆。雀鸟在其上搭窝，欢以松树为家。高山为野山羊的居所，岩石为食獾的藏身处。好，那从14到18节，讲到这些的植物，就是创造的第三天，有长出五谷菜蔬，长出种子和树。好，那这些呢，就是供给动物还有人所需要的一切。好，所以当人还没有被造在这世界上，动物还没有被造在世界上，神都已经预备好这一切，是要让人来享用，是要让人来得着滋润。好，所以14节说，草、菜蔬，都是牲畜和人的食物。酒、油、粮都是从这土地当中来产出悦人的心，润人的面，养人的心。心在这里呢，指灵魂就是不是只让人的身体得到饱足，而是身心灵都能够得到滋润。16节讲到的树木17节讲到的鸟类有雀鸟，有鹤獾。那有18节讲到了山上的羊或是石獾或是这个在岩石当中的地上的走兽。好，那旧的和本翻成沙獾了。那这14到18节呢，特别是14到18节，讲到了上帝他造各样子的土地上的一切植物，就是为了要使人得着生命。接下来呢，从19到24节，19到24节就是神造了昼夜，还有在这些的走兽当中，人和动物它的生存那我们来读19到24节。你安置月亮以定季节，太阳自知沉落。你造黑暗为夜，林中的百兽就都爬出来。少壮狮子吼叫觅食，向神寻求食物。太阳一出，兽就躲避，躺卧在洞里。人出去做工，劳碌直到晚上。耶和华，你所造的何其多，都是你用智慧造成的，全地遍满了你所造之物。那神在创造刚才讲到了第一天有光，第二天有穹苍，第三天有陆地和陆地上的一些的孕育生命的食物。第四天呢，
好，神说天上要有光体来分昼夜，让他们做记号，定季节、日子、年份，在天空发光，照在地上。事就这样成。神造2个大光体，大的管昼，小的管夜，又造了星辰。神把这些光体摆列在天空，照在地上，管理昼夜，分别光暗。神看为好，有晚上有早晨，这是第4日。在这第4天当中，在这里特别强调的就是19节的月亮，还有太阳。那这月亮和太阳呢，并不是神明，而是来定季节、知晨落，好，就是在掌时间。好，一年的4季，还有一天的24小时，一周礼拜的7天。好，那这神造了黑暗为夜。好，所以这个黑暗呢，起初神一切是空虚混沌，连黑暗都没有造出来。黑暗也是上帝所造。那在夜中呢，林中的百兽就爬出来，好，夜行性动物。太阳一出呢，好，兽就躲避，好，所以呢，人就出去做工劳碌，直到晚上。好，所以虽然这里讲到了第5天的动物，好，还有讲到第6天的人，但是呢，在这里强调的是第4天的日夜，好，星辰，讲到了时间还有节令哦。所以这一切都是上帝所造的，是要给各样各物来按照时令来管理。好，所以上帝的创造井然有序。好，那24节称颂说：耶和华你所造的何其多。好，那都是用你的智慧所造成的，全地遍满了你所造之物哦。好，所以从24节好，那开始到25、26呢，这里都在讲到第5天的创造。好，那继续看25、26，那里有海，又大又广，其中有无数的动物，大小活物都有。那里有船行走，有你所造的利威亚探悠游在其中。好，那这里讲到的是海洋。好，那海上的前面有陆地上的、山上的、岩石中的。好，那这里讲到海洋当中的。我们来看第5天，创世纪的第1章20节，神说水要滋生众多有生命之物，要有鸟飞在地面以上，天空之中。神就创造了大鱼和水里滋生各样活动的生物，各从其类，以及各样有翅膀的鸟，各从其类。神看为好，神就赐福给这一切，说要繁殖增多，充满在海的水里。飞鸟要在地上增多，有晚上有早晨，这是第5日啊。所以神创造第5日呢，是水中的生物与鸟，好，并且也赐福，并且告诉他们要生养众多，好，要繁殖增多。所以神开始把这个硬体的部分好都预备好之后，好，接下来是软体。好，所以从水中的、天空中的，好，那神都布满了这一切。好，所以这里诗篇104篇，好，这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是按照创世纪第1章好的这个创造，好来颂赞上帝的作为。好，包括日月、天上、天空、陆地上，还有洋海当中、水里面。利威亚探，好，指的就是海兽，或是海中大型的生物哦，悠游在其中。好，这个悠游，好，有的是戏游，好，它的原文是弹奏，好像在弹琴一样。好，那在英文当中都是 play，好，都是 play，那好，意思也是一样啊。那接下来是第7段，好，27到30节讲到万物，好，就是不论是地上走的、天空飞的、海里游的，都仰赖上帝的养育。27节，这些都仰望你按时给他们食物，你给他们，他们就拾起来；你张手，他们就饱得美食；你转脸，他们就惊惶；你收回他们的气，他们就死亡，归于尘土；你差遣你的灵，他们就受造；你使地面更换为新哦。好，那这里的他们呢？好，上帝所造的何其多，无数的动物和大小的活物。那在这里，到底这一段有没有包含人？啊，因为其实前面有提到了雀鸟欢、山羊石欢，也有讲到了林中的百兽、少壮的狮子，也有讲到人出去做工啊。所以诗人是把人跟这些的动物放在一起，还是分开？好，其实不重要。好，因为这里呢看到的是重要的是，
这一切地上的受造，最背后的管理者都是神，而且这些的所有的生命呢，都是依靠神。所以在这里呢，27到30讲到，神给人吃，神给人美食，神如果走开转脸，转脸就是神离开，他们就惊慌，看不见神，那就乱了脚。而你收回他们的气息，就是这些生命，神若收回去，他们就死亡，不论是人或是天上的，或是地上的、海里的，都归于尘土。而30节，你差遣你的灵，他们就受造，你使地面更换为新了。我们可以看到和本还有现代中译本的他们，都是用这个动物的他们，不是指人的他们。但其实在人的生命当中也是一样，用人的角度来看，我们的食物也是仰望神的供应，而神给我们，我们就能够饱得美食。神若转脸，我们就惊惶；神若收回他的气，我们就死亡归尘土。神差遣他的灵，我们就受造。那所以呢，你使地面更换为新哦。那在30节这个地面更换为新呢，它的原文的意思就是再次成为新的。特别是什么呢？28节说，29节说，当他们死亡归于尘土，但是呢，神让他们的这些上一代的，或是已死去的、已逝去的，再次更换为新。那不是说它是一个轮回，而是说这个上帝的生命在这土地上呢，继续的又有新的生命。所以，从这里讲到上帝创造，上帝也维护、也管理这一切。好，让我们看到的是神呢，他在第5天当中的创造，以及呢第6天，我们也继续看创世纪的第1章的24节。好，那到31节这段很长，是讲到神第6天的创造。好，地上有生命之物，有地上的走兽，各从其类。然后呢，26节神说要照我们的形象，自己的形象照样式造人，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天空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以及地上爬的一切爬行动物哦。所以神就创造人，那神赐福给人，对他们说要生养众多，遍满这地，治理他们，要管理海里的鱼、天空的鸟和地上各样的活物和生物。神说，神也把一切的地上的一切种子的五谷菜蔬会结果子的种子的树都赐给人做食物。那地上的一切的走兽飞鸟，一切爬行的动物，也神都把绿色的植物给他们做食物。所以这是第6天，神的创造，就到此，可以说都结束。因为第1章就结束创世纪的第2章一开始就说天地万象都完成了。那到第7日，神完成他所造的工，就在第7日安息，神就安静了。因为神的创造都是不是用手造，是用说的，所以神说要有光就有光。但是唯有神不说话呢，是在第7天安息，神就 rest in peace， 神就一个 silence， 神就是一个安静。所以在第7天呢，神安静不说，神呢看欣赏，然后去用他的这个眼光呢，来俯视，或是说来欣赏他所造的一切。好，那这是第7天，神要好好的，不是只有睡觉，不管这一切，不是神不再说，而是神来安息。好，所以最后一段呢，从诗篇104篇这一段31到35节，讲到诗人颂赞上帝的能力浩大。要永远歌颂，愿耶和华的荣耀存到永远，愿耶和华喜爱自己所造的。他看地，地便震动；他摸山，山就冒烟。我一生要向耶和华唱诗，我还活的时候要向我的神歌颂。愿他悦纳我的默念，我要因耶和华欢喜。愿罪人从世上消灭，愿恶人归于无有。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哈利路亚。好，那所以最后一段呢，是一个进入到安息。前面有第1天、第2天、第3天每一天的创造，但是最后一段呢，他回应上帝，或是说这个诗人，或是大卫，他读了创世纪第1章，或是他背了创世纪第1章。好，那特别在以及来到了第2章，神怎么样安息呢？好，那就引起他写这首诗的灵感，就是神的创造是彰显他的荣耀要到永远，而神也爱他自己所造的一切，不论是
动物，是天空，好，是陆地，是海洋，是山，是飞鸟，是鱼。而他看山地，地就震动，好，神大有能力，好，他摸山，山就冒烟。而人呢，就是诗人，好，呼吁自己要向神歌唱唱诗。好，那其实96篇有说要向耶和华唱新歌，好，诗篇当中很多要向耶和华歌唱。好，还活着的时候，好，因为他看到人跟动物一样，在地上都是短暂的。好，昨天103篇也讲到说这个世人的年日如草一样，希望如野地的花一样，好，是非常的短暂，所以他知道把握短暂人生要做的最重要的事情，不是要积聚财宝，不是要赚得全世界，而是要认识神，要向神唱诗，向神歌颂。34，愿他悦纳我的默念，好像他就是在安息日和神一起安息，一起来欣赏神所造的世界。我要因耶和华欢喜。愿罪人从世上消灭，愿恶人归于无有。好，那他知道从创世纪的第1章，好，上帝造了一切；第2章，上帝设立了伊甸园，造了亚当还有夏娃。可是第3章，人就开始犯罪，这个世界就不再那么美好。好，因着这个罪呢，世上罪就进入了世界好，使人没有办法颂赞神。所以他在结束的时候呢，就是罪人，就是他不懂得安息，不懂得向神来默念。好，罪人呢，就是不懂得来欣赏神6天创造这美丽的世界。好，不如不要活在这世界上，从世上消灭，归无有。但是我的心，回到第1节，跟第103篇一样，头尾都是我的生命要称颂耶和华，加上了一个哈利路亚。好，所以从这里开始呢，好，这个104篇，还有106篇，好，都有开始都有哈利路亚诗哈利路亚诗。好，那今天这首诗篇，好，虽然有点长，35节，好，但是如果我们对照6天的创造，第7的安息呢，好，读起来是非常的有趣，而且呢，也能够从如果是大卫的诗，就从大卫的眼光角度来看到神的创造呢，好，来回应他如何来欣赏、来形容、好，来赞叹、颂赞、歌颂神的创造。好，其实大卫的颂赞眼光是非常的精准。好，即便我们今天科学再怎么样进步，但是大卫他在诗中当中也没有不符合科学。因为这一切都是神自己所说的，都是神借着摩西在创世纪当中早就告诉世人。好，而我们应该早早来认识神，能够像大卫一样，而不是只有相信科学，只有相信理性，却没有办法相信这位看不见但是却创造万物的神。盼望我们从今天这首104篇当中，我们能够在每一天我们生活的世界当中，都能够来颂赞神，都能够来歌颂神，用我们的心，用我们的生命，好来赞美耶和华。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神，我们要赞美你，因为你是创造天地万物一切使其完备的神，你也创造了人，让人能够享受在其中，而来管理这世界。我们看见人的罪就是不认识神，人的罪就是不能够与神一同安息在这世界，一起来欣赏神你的创造和美好。愿感谢主耶稣来救赎我们，让我们能够从最终得到脱离，没有灭亡和死亡，而是能够因着耶稣得到重生，让我们能够以信心的眼光来看上帝你所造的世界和我们的生命和每一天。愿我们的今天都能够活出美好，愿我们的每一个人都能够活出颂赞的生命，能够来全心全意的来赞美你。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赞美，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谢谢大家，大家平安。